接下来方程老师来介绍第5题。好，这个题目呢有比较难，所以你特别要注意听，不然通常会听不懂如果你没有注意听的话，要很专心来，它是有一个实数的等比级数，那第1项到第10项的和是等于2。告诉你了。那第11项到30项的和是12，它并不是第1项开始，对不对？它是第11项开始，对吧？好，然后要问你说第31项到第60项的和等于多少？那这个题目它的做法其实也有很多种好，那不过基本上呢，你不知道首项跟公差，不是公跟公比，通常会先设我们的首项就是 A1， 那你的公比就是 R。好，那第一个式子就是等比数列的总和公式。那我们再复习一下，等比数列的话，首项 A1 公比 R， 请问第 n 项等于多少？要怎么算 ？A1 乘以 R 的 n 减1次方。那它的总和公式 Sn， 如果 R 不等于1的时候，它的公式是 A1 乘以 R 的 n 次方减1再除以 R 减1，好，非常好。好，所以你这个第一小题很简单，就是前10项总和，所以前10项总和就是 S10， 所以这 S10呢，这 A1 就是 A1R， 因为都不知道就是 R， 那 n 就是代10，所以你就会得到第一个式子，其实列出来是长这个样子的。好，那这个式子因为不用，所以我就把它重新写到上面去好，所以呢，这个 S10就等于2，它告诉你是2，然后它就是等于 R 减1 A1 R 的10次方减1，有没有问题？没有。好，这第一个式子，应该得到。那第二个式子，它告诉你说，第11项到30项的和是12。那第11项到30项其实可以，其实就是第1项就是第1项加到30项 S30， 再怎么样扣掉这里，有没有？扣掉 S10， 是不是？这样子这两个是不是就变成 S30？ 这样问题？好，所以你这个其实这个就等于 S30减 S10， 就是12的意思，就是这样，可以吗？好，那我们把它写成这个式子的话，好，我就先写这样好了 ，S30减 S10就等于12，好，然后呢就可以把它写成什么叫 S30呢 ？S30依照刚才这个公式，它就是 R 减1分之，其实还可以用第2种想法。用第2种想法会不会更好做？就是有3的第2种想法应该比较好做。好，我用第2种不好意思，抱歉，我再重新再讲一下。11加 S2加上 A30， 好，看这里我现在用第2种想法第1种想法刚才那个也可以做但是那个因为它会有3次，在做的时候稍微麻烦一点，我这个做出来少1次会比较好做。来看这个呢，你把这个当做 B1， 那它后项是它乘上一个 R 吧，再来每一项都是乘上一个 R， 所以如果这个叫 D1 的话，那它也是一个等比级数，只是这个等比级数它的总和，它应该有几项？那总共几项？20项嘛11到30是总共20项，它有20项，所以这个总和也可以用
B1 乘上B1 就是首项啊，首项乘上 R 的，它有20项啊，减1 R 减1，可不可以？有没有问题？等比公式的总和就是首项，现在那个首项就是 B1， 首项乘上 R 的 n 次方，还有20项，就是 R 的20次方减1，这样可以吗？那你的 B1 是什么呢 ？B1 就是 A11嘛。可是 A11如果用这个来写的话 ，A11可以用刚才 AN 的公式，就是 A1 乘上 R 的11减1次方就是10次方，所以这个地方可以换成什么 ？A1 乘以 R 的10次方，这样没问题。所以这个就要等于多少呢？就要等于12，这样可以吗？好，所以我要把这个写上去，好，把这个擦掉，写这个，好，所以它就会得到一件事情，就是的 R 减1分之 A1 乘上 R 的10次方，再乘上 R 的20次方减1，就是等于12，这叫第二式。这我要擦掉，这两个式子是一模一样的。那你这两个式子只有两个未知数，一个是 A1， 一个是 R 嘛。如果你要求这两个消掉其中一个，先求出另外一个，就比较好算。怎么消掉？两次相除就可以消掉谁 ？A1 嘛。这有一个 A1， 这有一个 A1， 两个相除是不是就消掉 A1 了？好，那第二式显然次数比较大，我们的第二式除以第一式，那可以吗？好，第二次除以第一次的话，就会得到，这边就是 R 减1分之 A1 R 的10次方 R 的20次方减1，然后除以底下也是 R 减1分之 A1 乘上 R 的10次方减1，对吗？那大家都有 R 减1，就可以把 R 减1约掉，好 ，R 减1分之1啦，就可以约掉，可以吗？大家都有 A1， 就可以把 A1 约掉，这样没问题。好，所以你就会剩下这个式子，它就会等于什么呢？等于这个左边相除，它除以它，这个也要相除，后面这个等于2，如果把它写到后面也可以，这个是等于2，它除以它，12除以2，12第二次再分子，所以这里是12除以2，这样可以吗？那这边有没有问题？没有。好，那这个式子里面这个地方也可以约分 ，R 的20次减1跟 R 的10次方减1可以约分。我说这怎么约啊？好，我讲给你听你注意看他的想法就是说，如果你定 R 的10次方是 x 的话，那 R 的20次方是不是 x 平方减1？可以吗？那这个就是 x 了。那这个呢，就是 x 减1了，可以吗？这个就等于6嘛，对不对？这样有问题？看看到这边有问题，没有问题的话，你这个跟那可不可以约？可以，约掉变多少 ？x 加1，对不对？所以你就会得到 x 平方，好，会得到 x 平方，再加上 x， 把6移过来，减6等于0，可以吗？那这个可以分解吗？这个就是 x 加3乘上 x 减2嘛。好，这个应该很容易可以知道。所以 x 呢就会等于-3，或者x 就等于2。那谁是 x 呢？就 R 的10次方啊。R 的10次方可以等于-3吗？它是实数的话就不行，因为实数的2次偶数次方应该正的，不能负的，所以这个是不合的。或者 R 的10次方等于2，所以 R 的10次方等于2是可以的，但是等于-3是不行。好，那你得到 R 的10次方等于2了，那你如果把它带到第一式会发生什么事呢？那就这里是2嘛，那就2减1就1啊，所以 A1 乘以1除以 R 减1就等于2，好，就得到
A1 乘以这个就是2减1啊。好，意思就是 r 减1分之 A1 就是2了，对吧？那你要求的是谁呢？你要求的是这个第31项到60项的和集。好，那所求呢是等于什么？就是 A31， 这要接到 A60。那你一样，这个每一个都是乘以 r， 所以它也是一样，是一个 r 的等比级数，所以它的总和也可以用，注意听哦，总和也可以用把这个当做手项 A31乘上 r 的 n 次，现在几次方？总共有几项？是不是30项？然后减1再除以什么？除以 r 减1就可以了，这样可以吗？你要求就这么多，这样有问题？没问题，我这个要擦掉哦。好，把这个当做手项，总共有30项。好，所以手项乘上 r 的 n 次就是30减1除以 r 减1。好，这个就是你要求的这个从31项到60项的总和。那什么叫做 A31 呢 ？A31 也可以把它写成什么 ？A1 乘以 r 的31减1就是30次啦，这样可以吗？好，那你有没有发现这个地方？就是它，就这个 A1 分之r 减1分之 A1 就在这里，是不是它就是2？对吧？有看到这里吧？是不是2？那 r 的30次方会等于多少？是为 r 的10次方的3次方。可是 r 的10次方是等于2，这里是2，然后再乘上 r 又是30次方，又是一样是2的3次方。是不是这样就是你的答案？这样会了吗？好，所以这个就是16乘上8减1就是7啊，所以是多少？112。好，看看现在我们